法官今天的宣判和十几年来长期累积过无数个助理非案的判决主流稳定见解有非常非常大的差异，更是前所未见。针对一审的判决，我绝对会提出上诉。我也要在此警告，想要利用政治恶意操作来攻击市府运作的人，你们不会得逞。市府团队绝对会依循稳健步伐迈力向前，不容许有任何状况伤害到新竹市民。最后，我也要在此正式宣布，即刻退出台湾民众党。谢谢各界的关心。